如果你在野外遇见这株草，那你就捡到宝了。它就是川贝枇杷膏里的川贝，被誉为天府之宝，非常珍贵。川贝是百合科的一种多年生草本，它的叶片狭叶皮针形，花苞圆润，像一个吊钟。挖出它的球茎，一颗颗白色小颗粒就是川贝，具有很高的价值。它一般生长在海拔3000米以上的草原上，因其独特的生长环境，造就了它独有的药用价值。野生的川贝极为稀少，所以价格也相当可观。这样的宝贝，你的家乡有吗？